家人们，木工干完了，咱验一单，看看究竟怎么回事。以下知识点直接拿本记。第一，木工进场前先确认你家这个筒灯还有射灯的开孔尺寸，你究竟是用75的还是85的还是100的，有边框还是没有边框的，多合计合计。再就是把你家嵌入型这个衣架拿到现场，木工好根据实际尺寸去给你预留这个洞口。这窗帘盒的宽度也研究了，用不用电动轨道，是电动单轨还是电动双轨？电动单轨就留200，电动双轨就留250，指定是板正。第二，石膏板所有拐角处必须7字拐，啥意思？就是整张板衔接过来的，指定是没毛病。再就是这个板跟板之间切个8字缝，也叫 V 字槽，啥意思？就是后期油工进场以后，你的石膏能往这个缝里面填的更满一点，它能减少开裂。那哈弟，我家为啥有的地方有8字缝，有的地方没有8字缝？他是不是给我偷工减料了？你告诉我，我必干他。先别着急，这玩意儿属于正常现象，你可以观察一下，一张石膏板它有2侧是贴好湿面纸的，这个地方它一般都薄。如果说切8字缝，那么更薄了，那你将来以后一拧钉，那石膏板必碎。所以说这个地方石膏板都是直接上的，但是说啥呢？这2张板衔接的地方留3毫米缝，后期也能保证这个石膏能刮得进去，它也能减少开裂。第三，主骨和主骨之间间距控制在1.2米以内，腹骨和腹骨之间控制在400以内，那它就是这个吊筋这一块不差钱的，你就膨胀螺丝固定；你差钱的炮钉它也没毛病。腹骨和边骨之间连接，同样你差钱的你就用气枪崩就完事了，不差钱的你就铆钉工艺，没毛病。第四，有装空调的出风口和回风口必须木龙骨加固，这样后期安装风口的时候直接拧到木龙骨上，它不带掉的。第五，这个窗帘盒立面里面究竟要不要加固主板？这玩意儿说白了就是为了防止变形。如果说你的长度不超过3米，高度不超过200，可以不加。家人们，有些标准是根据实际现场情况去定的，那玩意儿谁掏兜谁脑袋疼啊！看到这都自己人了吧？哈弟说点实话，有些硬性标准是必须得遵守的，但是有些可有可无的东西，你得根据自个儿兜里的情况你再整。